大家好啊，我是蔡律师。这个视频的题目是在美国办理签证身份延期，怎样增加批准机会。我们知道呢，最近一段时间虽然疫情有所缓和，但是呢中国还是有入境要隔离的政策。另一方面呢，据我们听说吧，就是说现在呢从美国到中国的机票啊价格非常贵，将近10万人民币不好买，有的时候也会有航班熔断取消等等的问题。因此呢还是有不少人希望办理在美国的签证身份延期，有的时候延期一次以后呢还想办第二次第三次延期啊。那么像这样的情况呢，我们看到延期一次一般比较容易批准，延第二次第三次呢也还是有机会的，但是呢你需要准备好。先说从程序上呢，有的人这个申请呢因为错过了移民局的通知造成申请被拒，这很可惜。如果你从网上提交的延期申请，移民局不一定会邮寄给你要打指纹的通知，他可能就在网上的账户要告诉你要打指纹，等看到的时候就已经错过了这个打指纹的通知了，因此造成申请被拒。或者有的时候移民局要求补充材料，但是个人没有收到信件，这个呢也时有发生。那你申请提交以后呢，要经常在网上查询申请的状态，你也可以创建一个 USCIS Online Account，定期登录进去看一下这个申请的状态啊，避免错过来自移民局的通知。除此以外呢，一般来说申请延期呢需要有几方面的重点。首先当然你延期需要有理由，除了你自己主观的意愿，那需要其他的客观条件等等。有的人说有这个疫情因素，这还不够吗？那这个太笼统。比如说我已经第二次第三次延期了，为什么我的延期就应该批准啊？如果想要增加批准的机会呢，那你就要有做好这个功课。比如说有的人讲到具体的旅行限制、航班取消等等方面的这个原因，有的人讲到有医疗方面的原因、家庭原因，然后你要提供相应的书面证据，机票取消的通知、就医记录、其他的 beyond your control 的，不是个人能够控制的这些方面的证据，用来表明我有充分的理由来办延期。我们的客户呢也有第三次延期取得批准的，所以这个是可以做到的，但是呢你要做好功课。那除此以外呢，在美国延期要证明自己不会成为美国政府的负担，所以要有足够的财力证明。那比如说呢要有银行的账户，或者说由自己的子女啊、亲属啊给提供财力支持，那么需要证明亲属关系，比如说孩子的出生公证，还有呢孩子的收入证明、资产证明。有的人说用我自己在中国的银行账户能不能作为证明啊，也可以，但是你显然要翻译成英文，其他的对应证据也要翻译成英文。还有接下来既然办的是非移民签证的延期嘛，你需要表明将来要离开美国。怎么证明呢？你在中国原所住的这个国度呢有相应的这个tie这个联系，比如说我在中国有房产，房产证可以翻译一下，我还继续在交水电费、物业费，或者说我有其他的资产啊、工作呀、家人啊等等在等着我。说起来比较直白，但是你要有比较清晰有说服力的书面证据来表明这些。那么再强调一下三部分，第一你要延期的原因，第二你在美国生活的资金来源，第三将来需要离开美国的说明证据。那么如果把这些都准备好，就可以大大增加取得批准的几率。有人因为此前误了来自移民局的通知，或者因为此前提供的材料不足，已经收到了 IFE、NOID 甚至 denial， 如果把前面提到的这些材料整理准备充分，那么还有取得批准的机会。如果是签证身份转换，比如 B2 转 F1 转 F2 啊、H4 啊、J1 啊等等，那么道理也差不多。当然这个除了前面提到的几方面证据以外呢，还需要表明呢你为什么要做这个签证转换啊，要有一个个人的计划，还有其他就是表明我此前在美国保持了合法的签证身份。I-539 申请根据移民局的说法，今后一段时间呢很多可以用加速审理，但是呢 B2 延期不在此列，所以呢还是要较长时间。如果你的申请呢申延6个月，6个月以后呢还没有结果，那你不能一直等下去，你需要提交新的延期申请。
总体来说呢，这一段时间因为疫情原因吧，要延期的人比较多，然后移民局处理呢也相对来说混乱一些，有的人交了好久的第一次延期还没有批准，第二次延期又打指纹啦，又收到要补充材料的通知了，那你每一个申请是彼此独立的，需要单独的对待，并不是说我后来又交了新的申请，此前的申请就可以不管了。另外呢，如果有申请在 pending 等待期间呢，不算在美国积累的 unlawful presence。如果这期间必须要离开美国，一般来说不影响下次重新入境美国。那么我们希望呢，大多数申请人能够增加呢申请批准的机会。那么如果有更多的问题，可以联系我们，谢谢。